给你听一下我听过最夸张的打呼声。那为什么人会打呼呢？这是因为睡觉的时候，你全身肌肉包括喉咙都会放松，放松就代表你的气道也会跟着变窄了。变窄了之后，让空气经过的时候，就会打到这些软软的肉开始震动，从而导致咯的声音。那一般上什么样的人容易打呼呢？综合以上，胖的、老的、男的，气道都比较窄，所以就比较容易打呼。那要如何解决打呼这个问题呢？首先，第一个，减肥、侧睡、戒烟、戒酒等等都是有帮助的。赶快把你那个会打呼的朋友 tag 出来，叫他减肥。